近期正在拍摄的老九们再次曝光一部分剧照，此前大家的焦点只是在对老佛爷的帅气，这英武之姿，将帅风度，分分钟让我这少女心按耐不住呀。这剧要是一播出，会不会就又晋升到大家新的老公行列？不过剧组这就给大家来了一盆冷水，因为这是一组洞房照。佛爷和新月这组高能虐狗的写真简直太喷血，新婚之夜互不服输的两人连番较量，床咚椅咚什么的也就算了，竟然还有那么多令人心跳加速的花式挑逗，真是让人看了脸红心跳。哇，这能发吗？这个能播吗？张大佛爷和影月简直就是新的虐狗高手，让我们羡慕也就好了，为什么还有种深深的被虐的感觉？网友说，看到他俩那么多招式，我吃醋了。不行，这部剧我一定要多看几眼，要不我就吃亏了。据悉，该剧属于民国悬疑电视剧，改编自南派三叔所著的同名小说。